岁，我今年八岁，我今年七岁。我们今天要背诵的是《十修歌》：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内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所教皆君子，十修大家成佛道。若是能能能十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。再来一遍哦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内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所教皆君子，十修大家成佛道。若是人人能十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。最后一遍哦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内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说教皆君子，十修大家成佛道。若是能能能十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，人人行善好，世界更美好。谢谢收看。